这个相序怎么也不会想到它是坏的吧？正常亮灯，故障灯没有亮，所以说你能猜到它这个是坏的吗？今天过来检查梯子，然后断了个电，不到1分钟，然后又送电，送完电以后就显示41，安全回路不通。然后就查吧，风线呗。它这个大回路看到没有？这里有个标，安全回路是大回路是02到09，它是一个总的回路，然后14到16是一个校门回路。然后我们在这里看，这个是02，然后这个是09，所以说就封到02和09，验不通，然后就从02封到14，结果通了。刚好这里有一个安全回路图纸，对吧？这个是02，对吧？然后这个是09，等于说从02到09的话，把大部分的安全回路都封掉了，但是还有漏掉了。这个是14，从14一直到18，这个是门锁回路，这一是门锁回路，包括听教门门锁都在里面。然后到09以后，09到14之间看到没有？一个 MES， 这个是个低坑急停，它没有封掉。还有这个 KXX， 这是一个相序开关，它也没有封掉。所以说，也就是说09到14封了以后，安全回路通了。也就是问题出在这个急停开关跟这个相序开关上面。但是我们第一眼看了一下这个相序，灯是正常的，所以说也没有想到，也没有怀疑它是坏的，也就没有去看，直接跑下去看了个几坑急停看了以后没有问题啊，没有问题啊。然后相序开关看了起来也没有问题，安全回路就是不通，实在是想不明白，然后就做了试探一下，然后又找了一根风线，把这个相序继电器这个14、11给它封了一下，结果安全回路还真通了，是不是感觉很莫名其妙？那么现在是41，我现在找一个短接线，看一下，好了，然后我就松掉，又是41。所以说这个玩意儿还是坏的。这个东西通常情况下，你们怎样去处理的？是不是很多情况下都是把这2个线给它并到一块儿，把这个东西断接了，电梯就可以跑了，是不是这样的？但是这样虽然说是可以，临时使用还是行的，但是这个玩意儿千万不要长时间去断接，因为这个也算断接安全回路。如果被抓到的话，跟断接安全是一样的处罚。有配件的话最好直接换，没配件的话，去附近的5金店、电器店基本上都有这个玩意儿。只要是相序开关380伏的，它拿过来都能用，并不是说非要同型号、同规格的。能换就尽量换，不要去利用断接让它去跑。有的时候断接完以后就忘记了，而时间一久都不知道这个东西还断接着，结果检查的时候被发现了，然后这个就是1万到10万，这个就是个新的，现在把它一换，现在换了一个新的一个相序，结果亮红灯了，亮红灯了就是相序不对了。现在任意调换2根线，调换2根线，然后我们再送电，再看一下相序，来送，还是不行。这个相序是不是坏的呀？那他拿这个呀，应该是个坏的，这个没用。还是把这个原来这个装上去吧，把原来这个装上去，再试一试。现在把旧的也装回去，装回去我们送电再看一下。好了，旧的现在是亮的，说明相序是对的，相序是对的，现在还是41。我试着把它敲一下，
你看它会不会好？好，我们敲一下。好了。其实有的时候它就是因为它里面有触点可能工作不良，就是突然间断个电送个电，它就是接触不上，就显示回路不通。但是这个东西肯定是有问题的。虽然现在是看着是好了，我估计用不了多长时间。也是可以使用。重新买一个吧，然后再换它吧。